比亚迪15 Pro 这台机器闪屏的问题哈，然后寄过来的。目前我们平台测试的话是看不到，像这种闪屏的问题是机器热了之后的话，它就会闪，那个屏幕闪啊闪。我们现在给它模拟一下，给它加热，看一下现象。这壳子拆的话还是有点难度，我们拆的时候，尤其是冬天的话，给它四周啊，这个塑胶壳这边加热一下啊，加热一下的话，拆的话就比较好拆一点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后盖拆出来了，这个后盖拆的话，加一下热就好拆一点啊。这个是控制板，然后这个是核心板。像我们闪屏的话，你加了这个控制板的话，它就会闪。我们现在来模拟一下。我们现在给它加热，因为我们现在目前的环境温度的话是45度左右，我们风箱的话调到100度，给它加热。好，加一下热，它屏幕就黑了哈，就是稍微的热了一下，它屏幕就黑了。然后电流的话，目前是在0.15，就是100多个毫安。好，屏幕刚才又亮了一下。啊，又亮了，又黑了，它就是一个这样的现象，一闪一闪啊。这种问题的话，也是这个比亚迪机器的一个通病哈，好多车主都反映过这种问题，然后我们之前也修过这种问题，我们今天再次对这种问题进行修复哈。闪屏的话就是这个控制板问题哈，这个控制板它的做工相对来讲还是可以，但是也容易坏，我们对这个板进行维修。然后现在装起来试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把控制板已经装好了哈。现在温度的话达到150度，对它进行加热。开始的话吹个2-3秒钟，它就黑屏，然后不断的闪烁。好，我们现在对它进行烘烤，给它加热，看一下会不会一屏闪。现在大概吹了10秒钟左右啊，还是比较好。屏幕的话还是比较稳定。我们再吹10秒钟。好，没问题。我们吹了20秒钟左右，依然都是很正常的哈。那这个机器的话就修好了啊，闪屏的问题特别多。这也是这个比亚迪的一个通病，这个机器其实做还是做的蛮好，就是有这个闪屏花屏的一个通病哈。如果有需要维修的朋友啊，可以寄这个屏幕过来维修就可以。好，我们这个已经修了好多。